Garden 加顿各种月饼，好漂亮啊，油油亮亮的，好吃咯，摸起来很酥哎。它不是热热的蛋挞哎，它外面的皮很香，它不是那种肯德基酥脆酥脆的皮，它是酥松酥松的。中间的这个地方还蛮固体的感觉，它不是那种很滑嫩。奶王菠萝包，这样加起来2个只要4块钱，超便宜。这样吃起来很像大润发卖的，可是这个看很像大润发卖的。蛮像的。知道这个还不错啊。它里面的那个奶黄很多哎，然后外面这一层脆脆的菠萝皮有做出来，中间是好吃的。蛮香的。哦，真的冰冰凉凉的，这个我还好，我比较喜欢那个。